日本的古都奈良有许多列为世界遗产的千年古迹，比如具代表性的东大寺是世界上最大的木造建筑之一，可以参拜大佛，感受这座古寺的宁静庄严。而拥有朱红色外观的春日大社历史也相当悠久，这里有非常多的石灯笼与吊灯笼，处处弥漫古朴气氛。奈良还有一个令人难忘的特色，那就是随处可以见到鹿。在奈良公园周边出现的鹿群，今年统计将近1400头，可说无处不在，也是奈良代表性的风景。来到奈良，还可以走逛奈良町，感受老街风情。这里沿途几乎都是木造建筑，保有浓厚的传统气息。一个文化与自然紧密结合的古城，值得前来深度探访。斗新闻日本报道。